大家好，这是我帮我女儿买的粉红猪小妹音效麦克风哦。它的设计非常的不错，我和我女儿都非常的喜欢。首先呢，要怎么去做使用呢？你必须要把电源打开啊，这是关掉，这是打开。打开之后呢，就会有佩佩的笑声和猪叫声。笑声呢，就是按这边，因为这是佩佩，所以它有佩佩的笑声，还有佩佩的猪叫声，就是这样往外拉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它还有另外的情境，就是乔治的乔治一样，就是你转到乔治之后呢，你就会有乔治的笑声，我觉得非常可爱。还有拉他尾巴就会有乔治的猪叫声。然后第三个情境就是爸爸猪，爸爸猪的笑声，然后还有爸爸猪的猪叫声，非常不错。然后呢，这个按钮是什么？这个按钮就是那个粉红猪小妹的音乐。听到这音乐是不是很想要动一下呢？然后这个点是干嘛的？这点就是因为它是麦克风嘛，只要小朋友，只要小朋友呢朝这地方讲话呢，就会扩音的，就像这样子。喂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这就是音效麦克风，谢谢大家。